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马桶的逗逼狗生。马上都该过大年了，给马桶洗个澡，洗一个香喷喷的回家过大年。这家伙本来今天没有打算给他洗啊，结果我正在洗澡的时候呢，马桶一下子把门给我挂开了，偷看我洗澡。小样，那么喜欢偷看别人洗澡，那得了，干脆给你洗个得了，让你看个够，好吗？咦，哼哼唧唧。哎呀，不高兴了。他是被强制拉过来洗澡的，因为他没有想到，他本来只是捣蛋一下，把我的门给我扒开了，现在马桶不是会扒锁吗？他站起来一扒，这个门都开了，结果呢，弄巧成拙，个废物，弄巧成拙被我强制给他洗了，我就立马换了个短袖短裤，我就先给他洗过之后再给我洗。本来想的是等过两天再洗，年前回家前一天再洗，得了，再提前两天洗吧。反正逃不掉，哈哈哈哈，是不是？给洗好看一点儿，回家过年，看见小伙伴了，那你脏的吧唧的那能行啊？哼哼唧，哼哼唧，小弟呢？想跑嘞，想跑嘞，哎，蹬墙呢，后面。这后边蹬墙了，厉害！哈哈哈哈哈！丫头，闭嘴！哈哈哈哈哈！戏精样呗，你看他那毛。是不是戏精？这多爽啊，跟按摩一样。你咋不哼唧了？我换个方向洗洗屁股。别动啊！站！洗屁股嘞，该洗屁股了。还没洗呢，现在洗了大腿。哼啥哼啊！你哼啥哼啊！满脸都是戏啊！你洗精了吧？快给你洗澡，大黑都够累的了，你还在这里哼哼唧哼哼唧哼哼唧，你哼唧啥呀？你哼唧啊？你是个戏精吗？是不是啊？马桶心痒的，我大早上还没睡醒呢，拉着我洗澡，是吧，彤彤？你看他爪子脏的，爪子给他好好洗一洗，爪子可脏了，让他爪子受伤，一直都没给他洗。凹造型呢？哼哼唧，哼哼唧，疼吗？疼吗？疼不疼？好啦，别叫了，看这个嘴，苦瓜脸，过来，过来，看着我。啊，不想看我。你今天扒门的时候都没想到你会有这一天吗？那大黑在这洗澡，你扒啥门呢？你傻子！早知今日何必当初。跑了跑了跑了！哎，过来了过来了，过来了，拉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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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放了你了。想趁机逃跑嘞。